福建农村的生活，看我婆婆今天又在做风味。饭过后，和婆婆要去田里除草。出发出发！没上车的朋友赶紧上车了。这是我们上次种的蚕豆，长了很多草，所以今天和婆婆来把草给除掉。多了罗水了啦，熬了。这菜地也是奇怪，想吃的一点不长，不能吃的轮番登场，杂草的进攻势不可挡。你就看这小草一茬接一茬的，根本就拔不完。蚕豆的草拔完之后，我再把菜这边的草拔一下。长得比什么都快，草在高。看我婆婆，中间种红薯，旁边种胡萝卜，还有青菜。你看小小的，你以为都是草，其实不是，都是菜。每次来这必砍一根甘蔗，现在甘蔗渐渐的也要都黄了，马上要到里来了。婆婆种的白萝卜，这萝卜长得大的都只能弹在地面上了。一个像手一样的萝卜，几个手弄在一起。这个啥子？呀，佢哋真抌我嘅殼。还有啊，这农啥子我拉起别家，搞一個。花心的。3个人才都挤到一个窝里头去了。婆婆脸上洋溢着丰收的笑容。婆婆要把这个小旮旯地种菜一下，因为这边的地都你看都是水分，水分很足，这边浇菜，所以种在这里都很好，也节省了不少东西。要了啦，哪里有爱吃？这里比哪里有？我想那个什么，想到里有。还一里吧？结果那些。人家爱吃啊，我爱吃。这什么菜？不要了。婆婆打点水，去打药一下，因为菜有点红点。那爬了不要了，贵啊那个多了。这样多了。在哪里？现在是吃萝卜的季节，今天我婆婆决定腌一些萝卜。看看我们家这个萝卜像啥？像大象的脚。首先给萝卜削一下皮，这么丑。马给你这那了正奥菜里有正带恩义哦。真的咯。去皮之后，把萝卜切条。切完之后，现在要加点盐，杀杀水，然后加点糖，去除辛辣味。搅拌完之后，让它放1个小时。接下来我们要开始准备腌制萝卜的醋汁。加上米醋，然后就放在这，等饭凉了再用。切点小米椒和大蒜。时间到了，看萝卜条里面都撒出了很多水，现在要把这些水倒掉，不要了。倒入凉白开，再绕一下，洗一下。最后再把刚才冷却的醋水倒进去，把这个小米椒啊，还有蒜片加进去，再加入1小碗这个泡野山椒，
翻拌一翻就可以了。找来一个无水无油的空瓶子，把它装进去就可以了。哇，刚刚好，这么合适。开吃了，开吃了。看起来应该挺好吃的。好了，这好了。姐姐，这样姐姐哦，它臭臭的，拿着吃，脆脆的，很好喝。